得起。我之前欺骗你，伤害你，做了那么多混账事，让你伤心，让你失望。你生我的气也是应该的。你在说什么？我听不明白。站住！你这人好生奇怪，我与你素不相识，你却一直跟着我，一再说些荒诞不经的话，实在无礼。算了，花，我知道你心中有情，你可以打我、骂我，你哪怕赐我一剑也行，一剑不行就两剑，两剑不行就十剑，只要你能解恨。但你别这样不理我。我是西云，是西兰族的神女，不是你口中的小兰花。小兰花，小兰花，你不想理我没关系，我会一直在这守着你，等到你原谅我的那一天。先生，为了你我变成了模样，为了你惹下了小兰花失忆了，她欲复生，就说与本族素不相识，他还说自己不是小兰花。仙子会不会是因为生尊上的气才故意这么说的？起初我也这样想，可小兰花天真单纯，什么心情都写在脸上，开心也好，难过也罢，一眼便能看出。就算是生本族的气，也总能最快地找尽各种理由，自顾自地原谅。可如今他看我的眼神不喜不悲，就像是在看陌生人，我好像感觉他根本不生气，他只是